Yo guys， 大家好，我是绿茶王，今天要来拍我们的菜鸟原味生存 EP 第11集。好，今天我们就是要骑这个树屋了，骑了一点了。好，我们先爬上去看看。好，然后我们就去之一，所以这个我们不用建太大，因为它是中转休息站吧，应该可以这样子讲。这边放一些箱子，放一些床，放一些工作台，然后呢，就是一个基本我们是拿来休息的地方啊。然后让第二呢，我们就是要模拟它的高度，就是大概这样子，1、2、3、4，我就定它做5个高啦。这些木头来帮助，围绕着一圈。叶子呢，我们暂时还没用到叶子的时候，先下一个岛的时候用到。OK， 然后就拿出我们的玻璃。方面呢，一定要很重要。我们今天一定要完成这个屋子，一定要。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只有我们的附魔台呢，因为我有钻石用附魔台的吧，也足够了。我们附魔台呢，就应该是会建在这个屋子的屋顶，所以屋顶我们还是需要用到的。下雪啦！下雪啦！不懂干嘛下子地雪？shit！ 晚上了，怎么办呢？回家睡觉先。好，我们继续吧。1、2。
以讲了，建一个小屋子要浪费姜轨的木材啊。这是我们那个大木斧，刀笔，多少木材。OK， 然后插点火把。好，现在我们出去看一下我们新家的外观。什么鬼的东西那边盖出来？买进这新家，我感觉很坏的。怎么盖呢？上去就要用那个测试方面的东西啊，床啊什么全部弄过来。所以我们要回家一套。是我们首都出发，再坐这个矿车，真的太慢了吧！忘记了，有时候这个路上会有这个游戏。OK， 回家喽，继续路程喽。还是走过去比较快啊。等我过黄金弄那个红石系列的，我弄红石的气力，那我们加了一个正方形，在那边整个风格这样，跳车。气死我了！每次玩游戏我都放箱子喽，来吧！然后床就是这样子摆着，这就是我们新的基地的构造了。好像不是，然后拆掉了这边。爬梯子上去的位置，然后这边放，然后再弄多一个箱子置一下。尿原味生活，新基地完成。那么我们有时间要做什么呢？参观了我的基地，参观好了。那我们就做些平安出来，可以这样够了。那我们再回家一套。好，观众朋友们，我们回到我们新的基地了。我把它拆掉了，往开呀，这边插啊。7-Eleven，什么是 7-Eleven？ 看下去，我看到一条长长的东西 ，long 咕咕贝。我看到一条很 long 的咕咕贝。然后再做一点，够了吗？之后其实它也应该在这边上面的，因为。
东西，一只苦力怕它被我直接逮掉。然后嘣恰恰，我们的家又要起过了。那么我们今天这一集就在我们新奇的家里面。